龙是中华民族的象征，华夏儿女的骄傲，承载着中华文明的历史记忆。龙生九种，子子不同。老大穷牛，形似小龙，喜好音律，常见于琴头。老二睚眦，龙首柴身，嗜杀喜斗，常见于剑柄吞口。老三超风，形似兽，好险，喜登高望远，常见于垫脚走兽。老四蒲老，形似小龙，喜好吼叫，常见于洪钟提梁受钮。老五酸泥，形似狮子，喜烟好坐，常见于香炉和佛座。老六赑屃，又名霸下，似龟有齿，喜好负重，常见于驼背。老七赑岸，形似猛虎，喜好诉讼，明辨是非，常见于狱门或官衙正堂两侧。老八父系，形似龙，喜好书法雅文，常盘于石碑头顶。老九螭吻，出自《怀录堂记》，龙头鱼身，好吞，常见于建筑脊兽。